俗哥说电影，包你能听懂。今儿给大伙聊一部美国的动作片《双巨人》。影片一开场，美国海军陆战队的军士长铁锤带着自己的搭档炮灰弟潜入巴拿马的丛林中，执行一项秘密的刺杀任务。铁锤是出了名的神枪手，基本上是百发百中，这次也不例外，一枪就把目标给击毙。任务虽然执行挺顺利，但在撤离的时候出事了。本来说好的直升机天黑以后过来接他俩，可没想到直升机提前过来了。炮灰弟由于腿脚不是太利索，被敌方一枪给击毙。铁锤不顾战友的劝阻，冒着生命危险把炮灰弟的尸体背上了直升机。看着死去的搭档，铁锤的心都碎了。这件事给铁锤留下了巨大的心理阴影。转场之后，美国情报部门把神枪手栓柱叫到了办公室，委派了一个秘密的刺杀任务。栓柱曾获得过1988年奥运会射击的银牌，枪法十分了得。据情报部门获悉，巴拿马大选的当天会发生政变，哥伦比亚大毒枭辫子叔准备安排叛党的将军米格尔当权。米格尔一旦把持朝政，大毒枭辫子叔卖毒品就更方便。为了在一周之内阻止政变的发生，栓柱必须在选举前把米格尔将军给干掉。情报部门的主管说，由于活太脏，这次的任务不受官方的承认，必须绝对秘密的进行，而且你也不会获得任何的奖章，不过政府会给你一些实质性的好处。为了保证任务能顺利完成，情报部门安排狙击手铁锤和栓柱一起执行这次任务。主管说，这次的任务你只需要当他的副手，如果铁锤发生任何的意外，那你就必须亲自动手干掉米格尔将军，这次的行动由你指挥，你全权负责，如果铁锤出事了，你必须要放弃他。转过天，栓柱乘坐直升机前往巴拿马的美军基地。这哥们儿虽然在特种部队混过，但从来没杀过人，更别说丛林战的作战经验了，根本就没有。一帮人刚走到半路，突然遭到了叛军的袭击，其中一哥们儿当时就挂了，飞行员也死了一个。栓柱虽然瞄准了叛军士兵，但他却不敢扣动扳机。来到基地，栓柱见到了自己的搭档铁锤。铁锤说，作为一名狙击手，我们干的活跟别人的不太一样，别人都是叮铃咣当的开枪，而狙击手则是等待数天开一枪杀一个人。这二位虽然成了搭档，但谁看谁都不顺眼。铁锤认为栓柱就是个菜鸟，只会拖自己的后腿。栓柱则觉得铁锤是个老兵油子，无组织无纪律，对他这个行动负责人一点不尊重。两人走着走着，栓柱突然觉得方向不对。栓柱说，国安会有明确的计划，咱应该往东边去，你怎么带着我往西边走？铁锤说，你觉得华盛顿那帮家伙知道怎么穿越丛林，知道哪有陷阱？我在这儿混了那么多年了，你跟着我走没错。这二位正在丛林里往前瞎寻摸的时候，被一帮印第安人给盯上。这位印第安的龙套叔跟铁锤可是老朋友，龙套叔一眼就相中了栓柱的眼镜。栓柱说，门都没有，这眼镜可是限量版。铁锤说，这附近到处都是叛军的巡逻队啊，如果没有这些印第安人的带路，咱根本完不成任务。龙套叔答应为铁锤和栓柱带路，但他要求这二位帮他把绰号为外科医生的仇人给查。这个绰号叫外科医生的家伙，以前曾是中情局的特工，后来投靠在了大毒枭辫子叔的麾下。栓柱瞄得挺准，但由于心理素质太差，关键时候掉链子，不仅没干掉外科医生，还遭到了对方猛烈的反击。龙套叔不仅愁眉不了，自己的一名手下也挂了。他一怒之下决定不为铁锤和栓柱带路。栓柱说，你杀过那么多人，晚上不做噩梦？铁锤说，天天都能梦见那些死鬼，我们都成朋友了。两人正聊着的时候，不远处突然传来枪声，他们跑过去一看呢，发现龙套叔领了盒饭。栓柱一看可高兴坏了，那副限量版的眼镜又完璧归赵了。杀死龙套叔和杀死开头那位炮灰弟的是同一个狙击手，这个狙击手居然还是铁锤一手训练出来的。第二天，两人来到了和线人牧师接头的地点，进屋一看，发现牧师已经被人给干掉了。搞不到情报，栓柱认为这次的行动必须要取消了。可铁锤不这么想，对他来讲，行动既然已经开始，就绝不能半途而废。甭管成功还是失败，必须要有个结果。为了解决掉自己培养出来的那个狙击手，铁锤用栓柱当诱饵，把狙击手引诱到了埋伏圈。要说姜还是老的辣，徒弟再有本事也能没师傅。当狙击手发现上当也晚了，铁锤一枪就把他撂翻了。栓柱说，你还是不是人，居然拿我当诱饵？铁锤说，这叫舍不得喜羊羊套不住灰太狼。第二天的一早，两人偷偷地摸到了叛军的基地附近。铁锤说，等会儿咱俩分兵两路，你负责干掉大毒枭辫子叔，我负责米格尔将军，到时候你千万不能再犹豫了，不然一旦被发现，咱俩全都得领盒饭。两人商量的挺好，可埋伏了一天，目标人物也没出现。转过天，大毒枭辫子叔终于坐着直升机来了，可与此同时，栓柱也被人给发现了。铁锤一看要坏事，急忙摸到了叛军的哨所，把准备偷袭栓柱的家伙给干掉。栓柱这次没怎么犹豫，一枪就把辫子叔给毙了。紧接着现场是一片大乱，两人一看不敢恋战，虚晃一招撒子就撂。辫子叔虽然死了，但将军还活着，他们的主要任务是干掉将军，所以忙活了半天等于白忙。由于心理素质太差，栓柱的精神有点崩溃了，像个叛逆期的孩子，跟自己也跟铁锤较了劲儿。大敌当前，铁锤也不跟他一般见识，耐着性子安慰了栓柱几句。为了能干掉已经成为惊弓之鸟的将军，铁锤使出了苦肉计，主动向叛军投降，然后暗示栓柱晚上趁机行动。铁锤被抓住之后可受了大罪，被揍的是鼻青脸肿，人事不省。将军久仰铁锤的大名，因此晚上冒着雨前来探望。
将军说，你这个人渣，我们找你可不是一两天了。为了能从铁锤嘴里套出情报，中情局的叛徒外科医生开始对铁锤严刑拷打。要说这铁锤可真是个硬汉，打死也不说。趁着这个机会，栓柱摸到了小屋，一刀把将军给捅死了，然后又用铁锤留下的那颗子弹把绰号叫外科医生的叛徒给毙了。影片的最后，栓柱扛着铁锤逃进了丛林，两人来到接收地点，顺利地登上了前来接应的直升机。看完这整部影片，我们还是来首唐诗压压惊吧。都说干活男女配，其实男男也不累，只要两人磨合好，事半也能成功倍。